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兔子，我是吕大。OK， 我们今天再来猜这一款 Kimi 跟 Mickey 的动物系列。好，我们上次猜的那个圣诞节系列全都猜到了 Mickey， 那我们这次会不会继续都只猜到 Mickey？ 看样子我们只对闭眼睛的有缘而已。张眼睛的我们不知道猜不猜得到。这次当然要许愿，就是封面款。买这一款就是为了小象。你看到也是小象吗？你也是看到喜欢小象？就我没有仔细看，因为你说小象可爱了。对，我是看到小象。然后露露也说小象可爱。我们来猜第一个。我觉得他们家的好像都很厚实，他们家的盒子永远就是开，然后就会有一个小爱心。哦，它这是袋子是粉红色的耶。准备开拆，粉色的耶。哦，考拉，无尾熊款，考拉，然后是 Mickey 的，还是 Kimi？ 是 Kimi， 是 Kimi。我们等一下，我错乱了，吕大错乱了。Kimi 的，对，我们终于看到第一只张眼睛的了。之前连续3款都是闭眼睛的，那我们这次会不会连续3款都是睁开眼睛的？然后他的帽子，嘿，很像丁小雨哎，很像吗？没有，就是那个类似那个型，然后它这边后面有一个小叔叔，因为他有戴眼镜，他这款这个是有戴眼镜的卡片。如果他的手是这样张开的话，他就是丁小雨啊。丁小雨跑步的姿势，丁小雨。而且如果你把他帽子拿掉，就很像那个什么超人特工队里面在做衣服的那个。干嘛这样讲？那个叫什么？叫什么名字？我忘记叫什么名字了。老人家记性不好，我等一下会放上去。真的很像那个超人特工队的那个做衣服的那一位。有那么像吗？很像啊！我真的等一下就放在旁边。很像那一位。这是我们开到的 Kimi 跟 Mickey 的动物系列的第一只无尾熊。好，他们都叫考拉啦。考拉是直接用英文翻译的。它的卡片真的永远他们家的卡片都很粉很嫩，就很梦幻的感觉，少女。好，这是它的实体，还有一个考拉的帽子，无尾熊帽子。吕大说，他真的帽子拿下来很像超人特工队的做衣服的那位婆婆。她算婆婆了吗？她好像是，她不是有一定年纪了，是不是？其实我不知道她到底是男的女的。啊，好吧。然后也很像丁小雨，就是戴了大大的眼镜，然后后面还有一本，他还拿了一本小书。脚底下一样是有那种他们家的标志，穿的那个小背心呢，他是穿小背心呢，他的涂色真的是每一只都很粉嫩啊，可是这边有点瑕疵。好，我们再来猜第2只，至少猜到一只小象啊，拜托是小象，是不是小象呢？希望是小象咯。哇，不是欸，这是那个吧？小熊猫。哦，又是 Mickey。 啦，倒是 Mickey。完了，真的是 Kimi 啦 ，Kimi 是闭开眼睛的，真的是他们2个真的名字太像，真的很容易搞混欸，真的不是我在讲，太容易搞混了。不行，我不喜欢这一只。你不喜欢这只哦？没有，我说我不喜欢他们名字。哦，不喜欢他们名字吗？这个系列就是他们名字真的很烂，很烦，很常让人家搞混他们到底叫什么。它还有一个这个小风车，
是可以拿在手上的。这只是可以，它这只手是可以动的了。不要再弄断了。不会啦，这只不会断的。它的帽子，我为什么觉得这只很像那个马里奥里面那个吗？那个不是有一代是那个狐狸吗？还是什么？也是小熊猫，然后它不是戴了那个帽子，然后它就会飞吗？哦，这为什么让我想到马里奥？很可爱，很可爱。它这只就是小熊猫啊，是会射那个叶子那种。射叶子吗？我记错游戏了，对不起。好像不会，它不会射叶子，但是它会飞。会飞，但是然后它有那个尾巴是那种条纹的，有没有？你应该有印象那一只。应该有印象，但是我可能讲错游戏了。对，那一只。我不知道它是叫熊猫吗？那个应该也是叫熊猫吧？你那个应该是浣熊吧？浣熊吗？那应该是浣熊。就不知道为什么看到它，我就觉得想到就是直接会想到那个马里奥里面的。它的衣服好可爱哦。它的鞋子也好可爱哦。都是就是有那个小浣熊的那个。对啊。就为什么我就觉得它就是小浣熊？为什么要叫它小熊猫？它这个是熊猫。这是熊猫。这个是熊猫。好。我觉得都会被那个动物真的是很容易被误会。这是我们开的第二个小熊猫，它的卡片依然粉嫩嫩的，还有2只小熊猫。它实体就是有一个拿着一个小风车，手是可以可动式的，然后帽子也是可以拿下来的。它衣服上也是这是吊带裙吧？是小裙子吧，然后它这边也是有一个那个小熊猫的脸，鞋子也是，鞋子很可爱，好像居家的那种有没有？对啊，室内小拖鞋的感觉。然后蓬蓬裙，可惜它没有尾巴，如果做尾巴应该会很可爱哦。它头也是可以稍微可以动的，很 Q 呢。再来拆第3只。这只也太外八了吧？对啊，这只也太外八了吧？它也，这只超外八哎！这只没有哎，这只没有，这只很正常。然后这只超外八，因为要可爱吗？不知道，可能平衡的那个重心这样，应该是因为它的那个重心的关系。然后再来我们最后拆最后一盒，拜托要出一个小象了。出一个小象也好，其他啥都不要，就小象。来吧，是黄色的鸡，黄色的。哇，我们看到了 Mickey， 这次终于没有三只那个了，这只是 Mickey， 小鸡 Mickey， 小鸡 Mickey。小花朵，小配件，他手上他的小配件是一个小花朵，好小。他的手不一样他的手是那种猫的样子，然后就是白白的，他们的手都是那种比较像人。这是我们今天猜到最后一只小鸡 Mickey。卡片终究是非常的少女心，这是它实体。Mickey 就是闭眼睛的，所以我们常常搞混了。然后它这上面的小帽子是一个蛋壳，然后还有个小爱心，所以它是刚破蛋而出吗？然后手上拿着小花，它的项链也是小花花，然后它的手是可以动的。它身上的那个是毛吗？小鸡的那种，做那种小鸡的羽毛那种感觉，毛茸茸的，它身上都有这种毛茸茸的感觉，很可爱的一只，很黄这只，然后裤子是那种蛋壳，所以它刚刚破蛋而出。这只就没有外八了，这只就没有外八了。好了，这是我们今天猜到的这3只都非常有特色的3只动物系列。虽然很可惜的没有猜到小象，好，它一样是有配重的。Kimmy 跟 Mickey 好像都有这种东西，这种
这种小小的配重的这个。今天我们就拆了这3只啦，那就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啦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可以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还有追踪我们的 IG 跟 Facebook。对，我们还会不定期会上一些照片。对啦，有空的话啦，会上一些他们出游的照片，对，可以追踪一下。这期就到这，拜拜。